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相似多边形。好，两个图形中啊，如果其中一个啊，经过缩放以后会与另外一个图形相等，那么我们便称这两个图形相似。比方讲呢，右边啊这个图形，这个四边形 ABCD 跟 PQRS， 它一大一小，但是你经过适当的缩小或者放大以后，你会发现它是全等的。那这种情况之下，我们就叫做这两个图形叫做相似。那这里特别要注意的一个地方，就是相似的符号，它是这样子、哦、相似的一个符号，它事实上是倒过来的 S 啊、哦、因为相似的英文是 similar， S-I-M-I-S-I-M-I-L-A-R similar，那所以就用它的第一个字母 S 把它倒过来、哦、当成是一个相似的符号。再来第二个，两个相似的多边形啊，它的对应边会成比例，那但是对应角会怎么样？相等。比方讲 ABCD 跟 PQRS， 它的对应边有可能是、哦、比方讲这个3:2，但是它的角度呢、哦、它的这一角对应角会等于这一角，然后这一角角 B 啊，它的对应角呢会等于角 Q， 然后角 C 的对应角会等于角 R， 然后角 S 跟角 D 是对应角、哦、画三角形，那这个对应角呢会对应相等，那对应边会成比例，就是它每一个边长都保持3:2，像 AB 啊比上 PQ 就是3:2， BC 啊比上这个 QR 是3:2、哦、它对应边成比例，然后对应角相等。第三个、啊、如果两个图形它的对应边成比例对应角相等的话则相似，什么意思呢？前面这第二个告诉我们说，如果它相似的话，那么对应边会成比例，而且对应角会相等。后面这个告诉我们说，如果两个图形它的对应边成比例对应角相等的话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确定它相似。所以呢，这个如果我用一个简单的概念、哦、就是说我们怎么确定相似呢？如果它相似的话，那么对应边它是成比例的、哦、成比例，然后对应角会相等，对应角相等。那么颠倒过来说啊，如果对应边成比例而且对应角相等的话，那么我们就可以说它相似、哦、所以顺着过去，相似的话对应边成比例对应角相等，如果对应边成比例对应角相等的话，那么它就相似、哦、这就是相似多边形里面三个主要的概念。第一个，什么叫相似？经过缩放以后会与另外一个图形相等，我们就说这两个图形相似。第二个，相似有什么条件呢？它要对应边成比例对应角相等。第二个，如果两个图形相似的话，那么它的对应边会成比例，对应角会相等。大致上来讲，这个段落就只有这三个重点。